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这里是程式员阿法的频道。在这个资讯爆炸的时代，每天都有看不完的新知识、新产品一直冒出来，特别是 AI 人工智慧跟大型语言模型的进展，让我们想跟也跟不上。这么多资讯，有用的没用的，塞满了我们的生活，但我们一天只有24个小时，不可能每一样都仔细的去消化，对吧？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一个由 Google 推出的超酷 AI 神器，可以说是我们时间管理的小救星，它就是 Notebook LM。顾名思义，就是你的智慧笔记本。它的核心概念很简单，就是把资料丢给它，不管是网页文件还是笔记，通通整理成重点摘要，然后让你用最快的速度呢掌握核心的内容。这个产品其实在2023年呢7月就已经推出了，不过在2024年的9月，它增加了一个超级有用，也就是我们今天要重点介绍的功能，叫做语音摘要 （Audio Overview）。想象一下，你的笔记不再是文字，而是可以变成 podcast 一样，有2位虚拟主持人用对话的方式呢，然后把重点说给你听，是不是超级方便？通勤的时候、做家事的时候，用听的呢，轻松学习。这个功能呢，刚公布的时候，它只支援英文，然后对我们来说呢是非常可惜。但是现在 Notebook LM 的语音摘要功能做了一个大升级，它新增了50种语言，包含了中文。免费版的朋友呢，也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如果你需要更高的使用额度，可以考虑在 Google 的 Gemini APP 里面呢去付费升级。付费版本呢，可以每天会增加你的制作语音摘要的次数。这个笔记本功能啊，其实有很多的创作者有分享过，然后我这边呢今天就不再赘述，我会聚焦在我的语音摘要这个很酷的功能，分享一些就是我认为实用的使用场景给大家。当然呢，如果你有发现什么更棒、更有创意的用法，也可以在我的这支影片的下面呢留言分享，让我们大家一起可以交流学习。OK， 那我们实际来操作看看。我们打开我们的浏览器，它目前呢是没有 APP 的，然后它的网址呢就是 notebooklm.google.com。我们要去使用它的话，在这个新建这个地方呢，我们点开来，它就会叫你上传一些资料。它里面呢就是支援了非常多的格式。我们现在查右边 Studio 地方呢有出现一个语音摘要，我们要选择它的说话的语言，设定这个地方有一个输出内容语言，我们可以去选择你要的语言，选择完之后按储存，因为它一定需要有一个档案，它才可以去生成。我们这边有一个搜索的一个功能，这边呢不需要打太多字，随便打一个叫做大语言模型的近况，这边我再加个 LLM 好了，提交，然后它就会在网络上呢找一些有关于这个问题呢，帮我去搜寻资料，然后你这边可以去看一下里面的资料呢，你是不是你想要的啊？如果不想要的话，那你就把它给取消掉，不要勾选汇入。汇入完之后按生成，因为它生成大概需要有5到10分钟的时间，它才会帮你生成完毕。所以呢，这边我就不浪费时间，我这边是有一个笔记本呢，然后也是用搜索的方式去找资料，然后生成语音。我搜索的资料呢，10个我全部都勾选，生成这个语音，随便听一小段。那它是什么？它更像你的个人研究助理。核心是用 Google 的 Gemini 模型，这个大家可能比较熟。里面的搜索的内容，我是搜寻 Notebook LM 的一些相关资料。再来呢，我认为是非常好用的一个黑客 News， 大部分都是在介绍科技相关的一些新闻讨论。你去找你有兴趣的一个内容，然后将它这个评论的地方呢，我们把它给打开来，然后里面会有很多的评论。它的排版呢不太好，会看得比较头痛一点。有这个 Notebook LM 的语音摘要呢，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复制下来贴上，透过这些评论，我们去生成这个语音摘要，随便听一段。都设计过吗？结果就被挡住。没错，根本很难判断那影片到底在干嘛，而且你看标题、看频道名称都会被干扰。真的。然后你滑动页面的时候，滑鼠都要很小心，要放在那个影片跟影片中间的缝缝。里面的男女主持人啊，偶尔会有一点会觉得怪怪的，但是呢，其实他已经非常的厉害了。再来第3个呢，如果你有一些书籍，然后这些书籍你把它变成 PDF 档放上去，然后呢直接生成。好，那我们来听一下。嗨，欢迎收听。想象一下哦，一场超大海啸退了之后，有2个青少年啊，在那个被冲刷过的悬崖边，居然发现一个完全不该在那里的东西。
再来，我们可以呢通过 YouTube 的一些影片连结，将里面的内容呢转成 Podcast 的一个形式。然后我这个是在介绍深度学习的一个课程。我有看到有网友分享，你在上课的时候，在课堂上面录音，将录音档呢放上去，放上一些就是课堂需要用的简报档，然后让它生成语音摘要。好，那这边我们也来听一段。Hello，欢迎收听。这次我们要来深入看看您给我们的这份台大深度学习之应用的课程介绍影片。这门课听起来不只是教你怎么跑模型而已哦。另外一个使用方式就是，不管是 Gemini， 它就是类似 ChatGPT 这种聊天的 APP。好，然后他们呢前一阵子才发表出来的一个叫做 Deep Research， 好，他们的名字基本上都取得一样。这个功能就是可以让你想要了解的一个问题呢，直接问深度学习，它会产出一个很完整的报告，因为它会搜寻很多资料，然后分析，然后再来是产出一个报告。然后我这边有产出一个报告，人工智慧起源、现况与未来，它帮我产出了一个很长的一个简报。正常来说，使用这个功能很好用，但是呢，讲坦白的，它的资料真的太大，所以呢，你可以先透过语音摘要，我就把 PDF 档给放上去，让它帮我简介一下啊。如果你觉得他讲的还不错，那我们就再回头再去看这个 PDF 档。好，让我们听一下。然后这个是9分多钟，算是我这几天呢使用来讲，算是蛮长的一个内容。您好，欢迎收听我们的节目。您可能每天都在用 AI， 只是自己没特别注意到。真的，像是手机的语音助理啦，语音平台猜你想看什么最后介绍一个就很有趣的一个使用方式，就是每天都有一些新闻嘛，你去找一些你比较有兴趣的主题，把它的网址呢复制贴上去之后，请它播报我们贴上去给它这个内容。然后我觉得它效果非常的好，我认为它就是可以变成是一档 podcast。这边我找到的内容呢，就是在这个 Google News 去复制它的网址，这里面我把它放上去，然后里面我就放了5则新闻，就是 Windows 解决了一个 bug。今天我录影的时间是5月1号嘛，劳动节有什么买1送1的一些活动。在生成摘要之前呢，我有打上一个指令，就是说你们是新闻播报员，将我给你的这5则新闻呢，把它播报成一个新闻 podcast。好，那我们来听一下，他前面还帮我做总结哦，我们来听一下。Hello， 欢迎收听，今天是2025年5月1号劳动节后。对，劳动节快乐。我们今天也为你整理了几则不同领域的消息，有科技的、国际的，也有台湾在地的好康，跟一个蛮温馨的小故事。是我们看了像科技新报上报、聚恒网，还有一屏新闻网的内容，真的蛮厉害。OK， 那我今天呢就分享这个 Notebook LM， 它支援了中文的语音摘要的功能，可以让我们呢节省非常多的时间。就是你把所有资料给它，然后通过 Podcast 来听，就是你所有的内容，然后让我们去快速的吸收这些内容。如果呢大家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那旁边有个小铃铛，把它打开来，这样子我上传影片第一时间通知给你。再次谢谢各位，谢谢大家。